女孩只是跟80斤重的黄瓜激战了一晚，竟意外穿越到熊多雌少的美男兽时，怎料兽人大佬刚见面就爱上了她。为了讨她开心，阳光帅气大脑斧不惜剥掉兽皮给她当睡衣，清冷角色小蛟蛇还把自己冻成冰棍给她当玩具，病娇人鱼王子更是刺瞎双眼，只为送她一碗珍珠粉。而且身为顶流偶像的金凤凰，因为想偷看她洗澡，甚至还扯掉自己的小铃铛假扮成女装大佬，只因011意外绑定史上最坑爹系统。拥有系统的她竟误打误撞成了兽世的圣雌神女，本以为就此能过上一夜10根的幸福生活，殊不知各位大佬最后全成了白切黑。一睁眼011发现自己正躺在一处悬崖边，面前还半跪着一个陌生男子，而且在他身上又嗅又闻。他除了焦急与担心之外，居然时不时还露出迷醉爱恋的神情。011差点没吓得蹦起来，滚开呀，臭流氓！他口吐国粹，身体本能的猛踹了过去。好巧不巧，正好踹到了对方俊俏的脸上。男人散发着狂野的原始味道，看上去很是英气潇洒，但此刻却像是做错事的小狗一般，顶着一张被踹发红的脸，语气低微的祈求原谅。对不起小雌性，我刚才不是故意的，我去给你找草药，带你去找我们部落的巫医好不好？原来他刚才狩猎过程中无意发现了受伤的011，这还是他第一次见到这么漂亮的小雌性，只一眼便心甘情愿去当他的舔兽。011一时间不知如何作答，同时脑海中快速搜索着系统传来的信息。这个兽人世界熊多雌少，珍贵的雌性是每个部落都会小心呵护的对象。雄性承担着捕猎工作的职务，并且雄性兽人可以修炼升阶，初始为0阶，封顶为9阶，而9阶之后便是王兽。面前的兽人是虎族的斯洛，是一个5阶血纹战士。面对这么心仪的小雌性，斯洛开始本能的推销自己，因为兽世有个不成文的规定，任何雄性在森林中救下一个没有种群的雌性，都有正当理由成为对方的伴侣。我有足够的实力，我可以照顾你吗？他一脸期待地看着011，这是众所周知一种比较委婉的求旅方式。然而011表情却毫无变化。我并不是很想麻烦你，因为这个位面出现灾祸异兽，能量值暴动导致世界即将崩盘，而他身为一个位面任务执行者，系统给他的任务就是消灭异兽，所以011并不打算在这里背上感情债。他拒绝的意味很明显。斯洛伤心地低下头，没想到平生第一次向心仪的雌性表白就惨遭冷眼，他似乎是放弃了，说了一句对不起之后瞬间消失在了原地。人一走，011不觉轻松了许多，他连忙卸下那副高岭之花的模样。此时夕阳已半入深山，011挣扎着想要起身，他打算先找一个藏身之处凑合一晚，却不料刚一动弹，腿部传来钻心的痛，让他忍不住倒吸了口凉气。他竟忘记自己还受了伤。就在这时，脑海中传来系统幸灾乐祸的声音：小傻子宿主，叫你嘴贱，人都被你轰走了，我看你现在怎么办？等大晚上野兽来了，你会被吃掉的。你是觉得任务中途宿主身先死，护主不利的你不会被主神强行抹杀？系统又不嘴贱了，躲在空间里脑补出了自己的108种死法。这时身后突然传来熟悉的响声，斯洛不知道又从哪里冒了出来，而且他的手中还拿着很多草药。原本斯洛是想一走了之，但经过深思熟虑后，他觉得还是不能放弃。他认为小雌性一定是比较害羞罢了，并不是真的不喜欢他。在追伴侣的这种兽生大事上，有时候兽的脸皮就要厚一点，而且小雌性孤单一人还受了伤，如果自己走了的话，他怎么办？斯洛对上011诧异的目光，不自觉勾唇微微一笑，快走几步来到他跟前蹲下身。你的腿受伤了，今天太晚了，估计赶不回部落了。如果你的伤口不及时治疗的话，可能会溃烂的。这一次011倒是没有拒绝对方的好心，这个兽人对他真的很不错，再拒绝的话那真的就是太矫情了。斯洛细心的给11涂药，他的皮肤白皙而娇嫩，但那些醒目的伤口却让斯洛感到一阵揪心的疼。这时011的肚子突然咕噜叫了起来，不合时宜的声响打破了寂静，他显得有些尴尬。反应过来的斯洛有些懊恼，居然连雌性饿肚子都没有发现，怪不得小雌性会拒绝自己。小雌性，你想吃什么？我去给你捉。011对于不太熟的人还是比较矜持的，谢谢，但天已经很晚了。斯洛则是满脸焦急，没事的，你不用拘束，照顾雌性本来就是我们雄性的天职，即便你不想成为我的伴侣也没关系。话说到这份上，11也不好意思拒绝，那要不来份烤鸡？斯洛见状一脸开心，好的，等我一小会儿就好。说完他先带着11来到一处洞穴，然后用打火石将木堆点燃。这时斯洛忽然觉得肩上一沉，侧头一瞥，才发现小雌性不知什么时候睡着了，乖巧精致的小脸蛋靠在他肩膀上，近距离的柔软触感让斯洛不自觉心跳加速起来。11身上散发出若有若无的香味，好闻的让他口干舌燥，比在他最饥饿时烤肉的味道还要香甜。不过斯洛立马给了自己一巴掌，小雌性可是一天都没吃东西了，他怎么能在这个时候犯花痴？想到这，斯洛将11先安顿好，在洞口留了些气味的标识之后，便化作虎形狂奔而去。等011再次睁眼的时候，是被香味给诱惑醒的。正在烤肉的斯洛见状，一脸微笑的凑了过来，他拿出几个洗干净的新鲜果子递给11，一口咬下去饱满多汁，十分爽口。011满足的眯起眸子，吃烤肉之前来2个水果解解腻倒也是个不错的选择。肉烤的差不多了，斯洛切下最鲜嫩的一块给11，这会儿没有盐，等回到部落拿到盐之后，我每天都给你烤肉吃。也许是11饿得紧了，即便烤肉上没有任何盐和调料，但吃起来味道居然还不错，他不由得赞叹。斯洛闻言瞬间眉眼弯弯，喜悦和兴奋满的快要溢出来了。在11吃饱喝足之后，斯洛便主动化作兽形凑到他身边，抱着我睡吧，我很软很干净的，我的虎毛每天都会进行清洗。斯洛极力推销着自己，潮湿阴冷的地面确实不适合睡觉，且上面布满了碎石，很容易扎破皮肤。011想了想没有拒绝，斯洛在他面前屈膝一卧，就好比一张铺满了绒毛的豪华虎皮大床。睡虎毛大床的新奇体验莫名很 nice。这时斯洛犹犹豫豫的开口：11，你是哪个部落的？我找到你的时候身边一个人都没有，你还有族人吗？如果没有依靠的话，去我们部落生活吧。此情此景，011机智的选择了失忆，去部落生
生活倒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而且系统提示，这个世界未来会崩盘，有各方强大的异兽降临，对兽人世界的秩序造成毁灭性的摧残。按照多年任务经验来看，系统的初始传送地点是最靠近目标对象的，也就是说它的周围有可能已经降临了一只异兽。一夜好梦，清晨的阳光朦朦胧胧，斯洛所在的部落有山有水，物质丰富，高低还错落着数百间房屋，一直从山腰蔓延到平原，是极为上佳的生存地带。这时011忽然感觉到一股极为不善的目光直冲他刺来，他下意识扫过去，只见3、2个雌性正盯着他小声议论。沙曼是部落里除了米朵之外最漂亮的雌性，她身材丰满，再加上发情时间又早，代表着生育能力强大。部落的雌性都知道沙曼喜欢斯洛，但斯洛一直没有对任何雌性表达过爱意，而且刚才过来的时候就连一个正眼都没有给他。不少雌性在暗自惋惜的同时，也忍不住在心里窃笑，这个沙曼一向妄自尊大，仗着自己生育能力强大，总会去勾引部落里早已心有所属的强大雄性，实在是讨人厌极了。沙曼并不知道平日对他好言好语的雌性竟在内心狠狠诽谤他。他冷冷一笑，就那个雌性斯洛会喜欢，又瘦又小的，一看就是营养不良发育不好，还想跟我比，恐怕他连个崽子都生不出来吧。估计只是斯洛从外面捡了一个被抛弃的雌性罢了，一个被抛弃的雌性还想跟他比，简直吃兽说梦。其他雌性一听皆认为有理，部落新来了一个又瘦又小的雌性，他们往往是不屑一顾的，但反观雄性们态度明显要好上许多，部落多一个雌性就代表着他们摆脱光棍的可能性又大了一些。斯洛带着11直奔族长的住处，族长看起来十分随和大方，欢迎你来到桑林部落，不过部落暂时没有闲置的房间，当然如果你愿意的话，可以和其他雌性共同住在部落的大院房。半句话还没说出来，族长便察觉到在后面挤眉弄眼到抽搐的斯洛。2个雄性心有灵犀一点通，族长轻咳一声，迅速波澜不惊地改了口，部落暂时没有闲置的房间了，不过斯洛的房子很大，你如果愿意的话，可以暂时和他住在一起。斯洛眸子大亮，当即表示我愿意。随后族长还给011交代了一些部落的情况，最后再三强调一件事，就是2天过后的双月日要去司巫大人那里进行血缘登记。011应得很快，但司巫大人是谁？血缘登记又是什么？他一概不知。不过既然已经决定要融入这个部落，那么掌握足够的风土人情和情报是必要任务。于是回去的时候，011表示要在部落里转一转。斯洛虽有些不太情愿，但还是很听话的离开了。11半天漫无目的的游荡下来，收获了不少注目。整个部落的人都知道族里新来了一个小雌性，而且他的身上没有伴侣印记，这对任何一个雄性兽人来讲都是致命的诱惑。于是各种五颜六色、五花八门的雄性兽人在他眼前晃来晃去。刚开始011还觉得是巧合，但当一个个俊美陌生的雄性兽人在10分钟之内第 N 次在他面前经过，且格外炽热的视线总是若有若无的长时间停留在他身上时，他才发现事情没有这么简单。就在这时，一个陌生的雄性几步来到011面前。你好，小雌性，我叫米莱，是部落族长的后代，你对我有兴趣吗？兽人的求爱总是直白而热情的，来得让人防不胜防。011不得不仰头去看他。这个雄性不仅银发俊美、高鼻深目，而且肤色偏白，身材也极好，看上去很是养眼。见11一直盯着自己，米莱直接把准备好的鲜果和花朵捧在了他的面前。小雌性，你是想在周围转一转吗？我在这里生活了20年，对周边的地方都很了解，我带你去吧。不用了，我随便走走便好。11很有礼貌的婉拒。那你想要什么东西吗？我的捕猎能力很强，可以帮你去找。米莱还抱着一丝希望，殷勤的把怀中的果子更往前递了点，可11却后退2步拉开距离。我不饿，我不需要帮忙，直接完美结束了话题。米莱望着他的离开背影，眼中流露出失望。这个小雌性好像对他没什么意思啊。午饭后，11忽然询问斯洛，你们这里的司巫是谁？闻言，斯洛吞咽的动作一点点放慢，声音还有些含糊不清。11，你打听司巫大人做什么？要是平时斯洛早就乖乖的说了，可今天却有些反常的迟疑。011扬了扬眉，有了一点兴趣。这个司巫大人似乎还真的是个有身份的主。就在刚刚，系统发布了新的任务指令，要求在1个月内将司巫的好感度提升到40。按常理来讲，系统不会无缘无故发布对随机人物的好感度任务，除非这个人和主线任务异兽有着不可忽略的联系，而这个司巫将会是他主线任务的破冰石。斯洛小心翼翼地问道：11，你对司巫大人有兴趣吗？兴趣很大。011不假思索。这时斯洛感觉自己炽热的心脏像是破碎了一样，内心沮丧到了极点。11也对司巫大人有兴趣吗？可是他都还没见过他呀，难道就这么被一个素未谋面的陌生雄性给干掉了？突如其来的危机感凭空降临，虽然他确实比不过司巫大人。011看斯洛一副被抛弃的小媳妇模样，忍不住解释道：族长不是让我在2天后去司巫大人那里进行血缘登记吗？我不是很了解情况，所以想问你一下司巫和血缘仪式的事情。闻言，斯洛眸子一亮，又来了精神。原来是这样啊，11，你还想知道什么？尽管问我，我什么都知道。沮丧和幽怨瞬间抛之脑后，斯洛又变成了那个阳光爽朗的大男孩模样。在他这个原住民的解说下，011也进一步了解了人物信息。司巫很神秘，没有人知道他来自哪里，似乎只有族长知道，但却对所有族人都封着口，不肯透露半分，怕是犯了某种禁忌。他精通卜筮，预料灾祸，被部落兽人们一度奉为兽神使者。至于血缘仪式就简单多了，那是兽人加入部落的必要仪式，目的是统计新来兽人的种族数量、生死之类的。2天后，011和新来的兽人们站在部落大广场上，在他们面前各摆着一个银色晶石。斯洛和族长以及几位长老则站在外围虔诚地观看着。这时前方突然出现了一个挺拔高大的身影，只见他踏着皎皎月光迎之而来，身披月白斗篷，而他便是兽人们所崇敬的司巫大人林渊。这一瞬间，011突然想到了2词：风光清寂、清冷绝色，看起来并不太好攻略的样子。思索间，林渊突然
伸出手，一股极凉的触觉猛然窜上他的天灵盖。林夭夭还没反应过来，就感到一股极致的危险瞬间炸裂开来，如高压电流蔓延般席卷全身。但这感觉来得快去的猛，他回过神的时候，林渊的指腹上空还凝结着一团淡淡的湛蓝光芒，那蓝光似乎来自于他的眉心。微弱的蓝色光团被注入先前准备好的银色晶石中，两者迅速相融成为一体。原本暗淡的晶石散发出淡淡的蓝光，除非主人死去，否则光芒永不停歇。这便是血缘登记吗？强行分割出他的一部分灵魂力，然后进行禁锢登记。似乎完成血缘登记后便消失了。然而林夭夭脑子里却突然传来一阵眩晕感，他脸色苍白，似乎遭受重创。同时系统焦急的声音响起，检测到宿主灵魂力受到创伤，急需治疗。就在他快要倒地时，斯洛惊慌失措地冲过来将他抱住，他一刻也不敢耽误，连忙把他送到斯乌那里。迷迷糊糊间，夭夭耳畔传来了略带惊讶的清冷声音：血缘登记遭到了反噬吗？第二天夭夭醒来时，发现自己正身处一个陌生环境，周围数百平方米的宽阔石屋就像是一座尸堡。在受氏这种贫瘠的生活环境下，这里更像是一座豪华有余的别墅。抬眸惊讶之际，夭夭才发现斯乌正站在他面前。见他醒来，林渊唇畔稍弯起一个还算友善的弧度：去洗澡换衣服，你身上有些脏。石屋附近有一个冒着缕缕热气的温泉，在确认斯乌已经离开之后，林夭夭这才脱了衣服游到温泉里面，水温20度左右，泡在里面很是舒服。不知不觉间，一股困意升腾而起，他懒洋洋地打了个哈欠，趴在了岸边的细软礁石上打起了盹儿。林夭夭没注意到的是，这泉水下面镶嵌着很多青绿色的晶石，正是无数高等兽人疯狂追逐的生源晶石，它是延长寿命、突破王阶的必要珍稀物资。石屋内，林渊正熬着汤药，他向来不喜欢外人打扰，转眼间已经来到这个偏僻部落2年了，他也等待了2年，不知道过了多久，汤药已经熬好，可夭夭还没有回来。林渊的情绪一向被自己掩饰得极好，但即便如此，一丝担忧还是悄然流露出来。他下意识触碰到滚烫的石碗，仅仅一瞬间，炙热的高温便迫使他迅速收手。他是冰系蛟蛇，即便已经身为掌握着绝对强大兽源之力的王兽，但仍然十分讨厌这些高温物体，正如他讨厌那个人一般。又过了半晌，汤药都有些凉了，斯乌大人难得有些着急，他思索了一瞬，然后去往了隔间。这里存放着桑林部落所有兽人的血缘晶石，在所有散发着淡淡荧光的晶石中，唯有那最靠前的一个晶石格外醒目，这是夭夭的血缘晶石，光还亮着，证明人没事。林渊微松了口气，但又生出一丝让人难以琢磨的猜疑。他紧紧盯着那颗血缘晶石看了一会儿，他是斯乌，更是腾蛇王城绝对强大的祭司，占卜与窥探能力强纵一方，除凤族那位王兽之外无人可匹敌，所以他能感受到这块血缘晶石的不同，异常怪异的灵魂力显得格格不入，就仿佛并不属于这个世界。林渊的眉头皱得越来越紧，眼神也变得愈加冷冽深邃，一抹兴趣与窥探在此刻悄然升起。只见他朝着温泉的方向缓缓走去。林渊到达时，夭夭还在那里趴着做梦，系统哭天喊地的想要把他捶打起来，但夭夭却睡得跟死猪一样，他的小脸被温泉熏得粉粉嫩嫩。林渊下意识去捏了一下，想把他叫醒，却发现很软很滑，莫名手感很好，他忍不住又多捏了2下，不过夭夭依旧没有醒来的迹象。最后林渊索性直接给他套上衣袍抱了回去，不过为了让他喝药，夭夭最终还是被强行弄醒了。他迷茫地瞅了瞅四周，还没有意识到自己是光着身子被异性穿上衣服给抱回来的。此时林渊正握着木勺给他喂药，夭夭尝了一口，瞬间一股精神气鬼的药味涌入大脑，他立马将脸皱作一团吐了出来。好苦，良药苦口，对身体有益。林渊见状并没有展露太多同情，他语气冷疏淡漠，手持木勺悬在半空，依旧固执地想往他嘴里送。刺鼻似呕的苦药味再次冲入鼻腔，林夭夭只瞅了一眼，立马将手一撩钻进被子里，说什么也不肯喝药。两方僵持了数秒，林渊脸眸微眯，无奈地叹了口气，随后他不知去哪里翻腾出几颗糖块，捏碎之后撒进汤药内。夭夭见状只好试探性地尝了一口，没想到却将他甜的心都要化了。他很惊奇于兽氏居然还有糖块这种东西，这里的文明水平似乎要比自己在系统中了解的更高一些。在被喂药的过程中，林夭夭突然瞥到了一旁的2只小白兔，2只白团子一边蹦跶着，一边机警地竖起长耳朵捕风捉影，蹦着蹦着，不知何时就蹦达到了他的床下面。他们似乎是闻着药味过来的。夭夭与之对视过去，只见那双眸子似红宝石一般，他看着这可爱的模样直接愣住了。林渊看了看2只兔子和猎奇心快要溢出来的夭夭，心下微动。汤药是由珍贵药草熬制出来的，他们很喜欢汤药，你可以喂他们一些。他嗓音轻了，眸光微扫过那2只蠢蠢欲动的兔子，直接上手将比较活泼主动的那一只给提溜了起来。不顾白团子死命蹬腿的强烈反抗，林渊直接把兔子递到了夭夭怀里。白团子的绒毛白而纤细，摸起来手感倍棒。这时他突然浑身一僵，一动也不动的任由林夭夭反复蹂躏，内心却是在疯狂啜泣。他竟然在陌生雌性怀里还被他摸了，母兽他的贞洁不保了。然而夭夭看着兔子顺从的模样，忽然有点想念红烧兔头的味道了。等2天如果能在这里找到一些调料和食料，倒是可以琢磨出一顿丰盛大宴换换口味。正沉醉着回味美味之时，怀中的小白团子似乎感受到某种害兔的危险，瞬间用力一蹬摔到了地上，眨眼间便逃之夭夭没了踪影。在喝完汤药之后，林夭夭感觉到自己精神力正在慢慢恢复。他是御兽师，足够强大的精神力是他唯一的武器，精神力差不多够了，是不是可以把我的小黑召唤过来了？与此同时，在森林外围，一黄一白2只猛虎正打得不可开交。斯洛和米莱原本就
脾气不和，并且皆为未来族长之位的绝对竞争者，经常会明争暗斗，大黄虎气得獠牙撕磨，琥珀色的眸子尽显凶狠冷厉。米莱，乳兽是我先发现的，是我的猎物，你要是再不还给我，我现在就去咬碎你。原本这几只稀有乳兽是斯洛等了1天1夜，专门想要带回去给夭夭补身体用的，没想到在最后关头被米莱给捷足先登了。然而米莱却死不承认，他嘴角微扯着冷笑，这猎物是我捕获成功的，最后是由我亲自将它们咬死，大家都看见了，你有什么资格能证明这是你先看到的？雌性都喜欢吃乳兽肉，不管是斯洛还是米莱都深深知道这一点。斯洛想要拿来给夭夭补身体，米莱也想把这些乳兽肉敬奉给那个令他无比心动的小雌性。2只老虎僵持了半天，谁也不服谁，最后在狩猎队员的商量下，将这几只稀有乳兽五五平分给了他们，这才勉强止住战火蔓延。回去的路上，斯洛不由得加快脚步，他已经2天没回家了，不知道夭夭在斯乌大人那里住的还习惯吗？斯乌大人一向冰冷无情，讨厌外人接触，他一定在那里受了很多委屈吧，自己回去一定要给夭夭好好补一补。而此时林夭夭正在大口吃肉大口喝药，无止境的被投喂。林原喂完一波之后，总是能以惊人的速度再准备一波，就算夭夭反复表示自己吃饱了，但换来的也只是林渊不含感情的一句话，你吃的太少了。无奈他只好选择接受，因为就在刚刚，系统又发布了新的任务，请将斯乌林渊的好感度提升至40，并且摘取他的一片蛇鳞，任务期限3日，目前好感度8。林夭夭扶额叹了口气，不管如何任务还是要完成，但是怎么才能从斯乌大人身上骗下鳞片呢？这得好好琢磨琢磨。当天下午，斯洛所在的一个狩猎分队大张旗鼓的回来，基本所有兽人都会去迎接洗尘。林渊身为斯乌，洗尘仪式由他主导，而夭夭为了方便，索性也跟着他一起下来了。刚走到广场，林夭夭就看见一个顶着虎耳的橘黄色身影在人群中招手蹦跶，而其他的狩猎队员皆是风尘仆仆的低丧着一张脸，身上不是泥就是土。只有斯洛神采飞扬，好似出去旅游了一趟，他连毛皮都油顺发亮，一看就是回来之前精心洗过澡的。斯洛在兽巢里卖力的挤来挤去，他亮着一双眸子飞速冲到林夭夭面前，夭夭，我已经2天没有见你了，我好想你啊，夭夭抱抱。斯洛死命凑过来的瞬间，林夭夭微微蹙眉，鼻头轻耸了几下，虽然身上看着是很干净，但似乎还有股淡淡的血腥味。他抬了抬眸，很是无情的把斯洛脸给推了回去。干什么去了？狩猎遇到危险了吗？林夭夭目光落在他略有些不安的脸颊上，一眼便瞅见斯洛脸上破的一道血口子，他下意识的在斯洛脸上摸了摸，带上了一些怜爱和责怪。斯洛似乎很享受这样的触碰，他忍不住去回蹭了几下，还附带着舒服的咕噜声。夭夭手软软的，摸得他好舒服，好想摸一摸再舔一舔。然而这柔软的触觉突然被一句生气的责怪打破。林夭夭惩罚性的拿手指戳了戳他破碎的伤口，疼的斯洛瞬间咧开嘴角蹦跳开来。夭夭疼你还去打架了？斯洛眼神躲闪，似乎没想到这么快就被看穿。你和谁打架了？这伤口一看就是被人揍的。我没有打架。看到林夭夭眼神不太对，斯洛咽了口水，迅速改口，是我揍他了，我没有吃亏，他比我伤得更重。说完，斯洛还打了个鼻响，语气中还带着点小自豪。看他嬉皮笑脸的没啥大事儿，林夭夭也就懒得管了。洗尘仪式结束后，斯洛身上的伤基本也愈合了，他火急火燎地窜到夭夭面前一通虎抱，毛茸茸的脑袋在他身上胡乱蹭了蹭，终于满足了自己奢求好几天的迫切愿望。与此同时，远处的妹子瞳眸微微眯起，林渊微凉的目光稳稳落在夭夭身上，他的眼中夹杂了一丝连自己都未曾发现的不悦。一回到家，斯洛就开始忙前忙后的向夭夭展示厨艺。他本想去帮忙，但终究是被斯洛的勤快所折服，连一点插戏的机会都没有。不一会儿，斯洛就已经把饭做好了，一盆大盘鸡颜色焦黄诱人，再加上青葱点缀，香气扑鼻，还有清蒸小碟汤，各种蔬菜和切碎的石果沉浮在汤内。斯洛一共做了大大小小5、6个菜，味道可谓一绝。2人吃饱喝足后便去睡觉了。然而就在半夜，林夭夭感觉一些毛茸茸的东西围住了自己，她被闷得满脸通红，汗如雨下，睁开眼才发现变成老虎的斯洛正靠在自己身上。林夭夭试图去叫醒他，然而对方却睡得死气沉沉，好不容易推下来一点，斯洛却又本能地往他胸口又扒又蹭。林夭夭依稀可见他疲劳熟睡的面容，虽然化作了虎形，但在全身放松之后，由身体最真实显露出来的疲惫却是无论如何也掩饰不住的。多日的狩猎，斯洛应该很累吧？林夭夭最终还是心软了，他下意识去揉揉斯洛的脑袋，便又合上了眼。可就在后半夜，林夭夭却做了个奇怪的梦，梦中好像有一个微弱哭泣的声音一直在呼唤他，就仿佛是童话中人鱼的惑人歌声。那声音空灵天籁，极致美妙，其中似乎还夹带着浅浅的哭泣声。救救我，我不想死！那是谁的声音？林夭夭被吓得再次惊醒，然而梦中的人与事已经忘却，他的瞳孔剧烈收缩着，似乎受到极大的惊吓。自从梦境醒来后，他就再也没敢睡觉。夜晚很快就过去了，清晨的阳光照在斯洛脸上，他睁开惺忪的眼眸，下意识蹭了蹭怀中的夭夭，却发现他正干瞪着眼睛，眼睑之下是乌青的黑眼圈。斯洛见状惊得甩了甩脑袋，夭夭，你怎么了？昨天晚上没睡好吗？林夭夭摇了摇头，没事，只是做了个噩梦。他拍了拍脸，顿时一阵晕眩感传来，睡眠不足直接导致脑瓜嗡嗡作响，于是他又埋在兽皮被窝里睡起了大觉。斯洛见状心疼万分，他小心翼翼地离开木屋，打算给夭夭好好补一补身体。一阵忙活过后，斯洛已经准备好一桌子饭菜。这时闻到香味的夭夭也醒了过来，不过觉得他看上去精气神好了许多。林夭夭揉了揉眼睛，走到饭桌前，面前的景象却让他大吃一惊。只见饭桌上不仅摆满了各类鸡鸭鱼肉，而且最中间还有一盘他从未见过的乳兽肉，看起来鲜嫩可口，十分诱人。他对着斯洛就是一阵赞叹。斯洛见状眉眼弯弯，开心极了。
经过两人一阵大快朵颐后，林夭夭发现食物多的实在有些吃不完，于是便提议道：“思洛，似乎大人不知道有没有吃饭，咱们这些饭好多都还没有动过，我们顺便去给他带一些吧。因为夭夭未来几天都要去林渊那里报道喝药，虽然挺难喝的，但也总归是一份人情。”却不料话音刚落，思洛就猛地抬头，他嗓音微冷的有些陌生：“夭夭为什么要带给他？这是我专门给夭夭做的。”林夭夭看出小老虎有些生气了，便解释道：“这些饭吃不完，我觉得可能有些浪费。谁说吃不完的？我还能再吃2碗。”话音刚落，原本已经打起饱嗝的思洛又重新拿起食具开始扒拉起来。他风卷残云一般将剩下的饭菜全吃进肚子里。林夭夭张了张嘴，震惊的一个字都吐不出来。这至于吗？随后林夭夭收拾了一下，便去了思屋那里。与此同时，思洛也接到来自族长的传召。食屋内，族长负手而立，此刻他比平时多了一声沉重的叹息。思洛，这一次的部落交换轮到你带队了，这是你第一次参与雨季前的部落大型交换，有些事情我必须要和你说清楚。什么事？思洛原本轻松散漫的神色渐渐冷凝下来，他似乎预料到了什么，手不自觉地紧了又紧。这2年的情况你应该知道，森林生活环境越来越恶劣了，灾害无数，不少部落都因此折损了大量战斗力，而今年的情况预计只会更糟。你是我们部落最优秀的战士，我希望你保护好自己。思洛肃然点头。时间就在7天之后，他闻言瞳孔猛缩，脑中闪起一抹娇小的身影，直接提前了1个月。我不同意，夭夭才刚来部落，我还要照顾她，这是我和部落的长老们商量后得到的，容不得你拒绝。族长深吸一口气，语气转缓，他上前2步安慰地拍了拍思洛的肩膀，这也是为了你们的安全着想。思洛，你是个理智的阿仔，你应该理解的。族长叹了口气，闭上眼似有些疲倦，他挥了下手，现在回去收拾吧，7天之后你们将要出发。与此同时，林夭夭还不知道这突如其来的变故，在被喂药的过程中，林渊无意间提了一句话，他嗓音很轻，其实我一直都很好奇，你先前来自于哪个部落？闻言，林夭夭心头一凉，他强装淡定后还是搬出老旧的诗一个，我也不记得了，我忘却了很多事情，我从山上摔下之后便被思洛捡回来了，好像缺失了一块记忆，是吗？林渊很安静地等他讲完，但眼中的疑惑却只增不减。夭夭被盯得心里发虚，只好一言不发地乖乖喝药。林渊见状，唇畔弯起一个弧度，苦吗？夭夭一脸真诚的连忙摇头，其实喝习惯了，味道还不错。林渊闻言有些惊奇和欣赏，我在熬制这碗汤药时额外加入了一些药虫，虽然已经提炼走了粉碎的虫渣，但口感应该不算太好，没想到你喝的倒是挺开心的。林夭夭惊了，什么？你居然还往里面加虫子了？他仿佛看见自己端的这碗汤药里面有无数只小虫正在蠕动，而夭夭刚刚还挺尽兴地喝了半碗。林渊垂了垂眸，看着小雌性将脸皱成一团苦恼别扭极了的样子，他竟流露出来几分愉悦。夭夭直勾勾盯着他，有些小纠结地咬了咬唇畔，虫子太苦了，能不能不喝呀？都是很珍贵的药虫，对身体有益，喝完不准浪费。林夭夭有些窘迫地迟疑了2秒，在对方有些泛凉的注视下，他最终还是承受着巨大的心理负担将药喝了下去。然而就在这时，系统提示音突然响起，距离随机任务期限只剩24小时，请宿主抓紧时间尽快完成，逾期有罚哦。取林渊鳞片的任务只剩下不到1天时间，于是夭夭喝完药没立刻走，他眸子一亮，转身奔去隔间的书屋，翻起了巫医典籍。林夭夭表面装作一副爱学习的模样，其实是拖延时间想着骗鳞片的办法。林渊看他对这些典籍有兴趣，便没有阻止。书架的3层各装有不同类型的典籍，初学者的话取最下一层看便可以。怎料林夭夭看着看着，竟真的入迷了。如他所料一般，现在的兽氏文明果然要比系统中讲解的更为先进一点。这个兽氏有着4大王城，掌握着这个世界上绝大部分财富以及知识文明。林夭夭如果没猜错的话，似乎大人应该来自于腾蛇王城，且身份尊贵，地位卓越。他所带来的这些巫医典籍，拥有的知识储备前所未有的广阔。林夭夭单手托着下巴，眸光直勾勾地落在那些典籍文字上。他拥有超乎常人的记忆力，而且又有系统的帮助，不一会儿就看了2本书了。正当他想去翻阅其他层数的书籍时，一道清冷的嗓音突然响起：“你今天的学习量已经够了，不需要再学习了。”此刻林渊深邃的眼眸正盯着林夭夭，他的手上突然多了一个类似白瓷的盘子，瓷盘上搁置着几份炸至金黄的香软烤肉，正冒着蒸腾香气。这个世界似乎对雌性总是特别的宽容，林渊也不例外。先享用完食物再继续，不可以饿肚子。夭夭看了看他，也不客气，那谢谢思屋大人了。他乖巧地坐在了凳子上夹肉吃饭，除了香气浓郁的肉片之外，林渊还准备了一杯鲜榨果汁，尝起来香甜无比，十分好喝。然而就在夭夭大快朵颐的时候，林渊却坐在一旁撑着下巴，用紫色眼眸静静看着他。夭夭被盯得毛骨悚然，他默默地咽下了一口果汁，突发奇想来了个提议：“思屋大人，我们来玩个游戏吧，如果我赢了的话，你答应我一个请求好不好？”林渊饶有兴趣地扫了夭夭一眼，赌注是什么？他清晰的脑回路倒是与常人不同，不问规则，只关心赌注，只需要您的一个鳞片就可以了。闻言，林渊好不容易升腾起的一丝兴趣又瞬间冷却下来。我的蛇鳞，他袖中的手微紧了紧，似乎难以置信极了。不行，夭夭眨了眨眼，似乎没预料到对方拒绝的这么干脆。不可以吗？林渊别过身去没有理他，他一直看着手心，微垂的紫眸已然拉缩成树瞳，那是在情绪过于激动情况下的兽化前兆。林夭夭见状猛然掐了自己大腿一把，他连忙进行补救。算了，那我们不玩这个游戏了，你别不开心，我错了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林渊似乎叹了口气，轻洒的阴影再次转身，他冷冽的眸光复杂的盯着夭夭，你没错，是我的原因。片刻后，他微别过头，一头紫发遮盖住微微泛红的耳尖。林渊有些紧张，因为在他们蛟蛇一族，鳞片只能赠送给未来唯一的伴侣，是不能随便送人的。半晌，寂静的空气再一次打破，林渊态度突然回转，你真的想要吗？
道吗？夭夭愣了一瞬，随即快速的点了点头。林渊似乎又恢复了往常的清冷，低沉的嗓音带着绝对的威严。那我想要确定一件事，你必须要好好保存鳞片，永远都不可丢弃，你能做到吗？夭夭坚定的点点头，我可以。林渊似乎淡笑了下，唇畔轻轻挽起，不知为何，我很相信你。他似乎终于下定了某个决心，将近10米长的蛇尾最大限度的挪到夭夭面前。那，请选择一片你最喜欢的，永远不可丢弃。恭喜宿主完成 S 级任务，奖励碧水珠1颗。老实来讲，林夭夭自己都有些难以置信，她手上把玩着半透明的紫色鳞片，这个任务是不是完成的太过简单了？原本她都做好接受惩罚的准备，可没想到就随便说了2、3句话，鳞片居然还真就到手了。难道这就是传说中屌炸天的好运？虽然匪夷所思，不过结局是好的就行。她也懒得再细想下去，又看了几本书之后，便向司巫大人道别，准备离开。而林渊依旧是日常一面，下山不要乱蹦跶，注意碎石和杂草，小心滑坡。还有，好了，我知道了。夭夭听的耳朵都起茧了，他毫不客气地打断林渊的话，便飘然离去。然而刚回到部落，夭夭就听到一阵喧哗声，他放眼望去，只见斯洛的木屋前聚集了许多雄性兽人，他们个个都焦头烂额地往窗户里扒拉头，一股不妙感涌上心头。林夭夭赶紧跑过去，只听见一个磁性的叫嚷声突然传了出来：斯洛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别不识好歹，我今天已经发情了，1年只有这一次，我愿意把这个珍贵的交配机会留给你，现在同意成为我的第3个受夫吧，不然等你去部落交换后，再后悔就来不及了。沙曼双手环胸，眼中满是得意，因为兽氏的雌性1年只能发情1次，而这唯一的交配机会还极有可能诞下拥有自身血脉之力的珍贵幼崽，这足以使任何一个头脑清醒、智商在线的雄性对他疯狂迷恋。就在沙曼以为自己计划快要得逞时，斯洛终于开口了，他眼眸微眯，瞳孔似乎迎着笑意。那个谁，说完了吗？斯洛舔了舔爪子，下一秒竟直接提起沙曼的脖子往门外走。你想干什么？我可是部落的雌性。他歇斯底里的大叫，眼中满是不可置信。闻言，斯洛一脸嫌弃，他掐着脖子的手又紧了紧。喂，该吵完了吧？快点从我和夭夭的房子里滚出去，这里可一点都不欢迎外来雌性。打开门的刹那，斯洛却傻眼了。夭夭，林夭夭收回想要扣门的手，尴尬的笑了笑。斯洛，我回来了。夭夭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斯洛喜极而泣，将手中拎着的雌性随手一抛，直接把林夭夭摁到怀里，狠狠揉了揉。那部落第一勇士的霸气瞬间消失。此时门外吃瓜的众人，这跟刚才杀气腾腾的那位真的是同一只虎吗？随着闹剧结束，大家也都相继散去。林夭夭挑了挑眉，一脸疑惑，这是发生了什么？斯洛眸色冷寂下来，那个雌性我真的太烦他了，总是一天2头来找我。我在很久以前就明确表示不喜欢他，可他还是一直死缠烂打。林夭夭恍然大悟，不过话说回来，我听见那个沙曼说部落交换，斯洛你要去吗？是不是很危险？斯洛闻言眸子一亮，夭夭是在担心我吗？他笑嘻嘻地凑过来，尾巴一卷，缠住林夭夭的腰肢，轻轻磨了磨。你给我放开！林夭夭生气地瞪了斯洛一眼，斯洛不想放开，还十分手贱地去捏了捏他的脸，反而笑得更开心了。笑着笑着，唇畔的弧度却下沉了些许。斯洛眼中露出一丝不易察觉的伤感。夭夭，7天之后我就要走了，去很远的城池，为部落筹集明年的储备粮与盐金。最近贝鲁多森林一直都不太平，洪水涨潮十分厉害，我害怕。林夭夭心里一揪，不自觉睁大眼睛看他，人家害怕部落的盐金都被那些雨水都冲走了，那该怎么办呀？斯洛最终也没将交换的危险告诉夭夭。林夭夭松了口气，还以为他会出什么事呢。盐金虽然重要，但是你人没事就好，一定要保护好自己。他说完顿了顿，向前伸出手，这个东西你拿着，你这次过去一定要带好它。说实话，林夭夭有些不放心，从刚刚那一刻起，他感觉心里空荡荡的，总觉得会发生什么不好的事情。而且这几天夜里，林夭夭每天都会做一个诡异而美妙的梦，但每次醒来却总是记不清其中的一点内容。他只知道脑中时不时响起一个美妙惑人的声音，刚开始似乎还在小声哭泣，不要杀我，我不想死，后面却又变得轻声欢悦，夭夭陪着丹安，永远不要离开好吗？深海好冷，没有一个人像夭夭一样温暖啊。今天晚上又是那个梦，梦中一名少女静卧在珊瑚丛中，眼神溃散的不似真人，她一动不动，似乎在等人归来。这时一个蓝发鲛人突然出现，用不太熟练的兽语轻喃着，太好了，夭夭又来陪丹安了呀。他似乎在笑，带着仅存的温柔，指尖轻抚上少女精致的面颊，一点点滑落，直到柔软的嘴唇，动作悄然顿住，他不自觉轻舔了下唇瓣。夭夭看上去真的很美味，让人忍不住想要尽数吞食呢。话音刚落，丹安轻轻吻了上去，吻着吻着竟慢慢变成啃噬，从嘴唇开始到脖子，不放过任何一寸可食用的肌肤。他将不知痛觉的少女啃得只剩一具空骨，银眸中是满满的满足与开心。而这时怀中紧紧拥抱的白骨却开始溃散，他想伸手去抓，但于事无补，白骨全部散落成光芒，从他怀中脱离而去，没有一丝温柔残留。丹安绝美的眼眸中满是难过与伤心，他无助地咬了下指尖，要怎么样才能让夭夭永远留在他的身边？天亮了，梦醒了，林夭夭打了个哈欠，眼底下是浓浓的黑眼圈。他最近每天早上醒来，脑袋都昏昏沉沉，一副好像被吸干精气神的虚弱模样。他摸了摸胳膊，上面还覆盖着一层鸡皮疙瘩，冰寒的凉意直窜脊背。奇怪，究竟是做了什么梦，把自己吓成这副样子？这时一双温热的大手轻柔地摸了摸他额头，夭夭，你是不是生病了？斯洛满满的焦虑与着急，他二话不说将夭夭抱起来，直接奔向巫医的木屋。巫医翻了翻夭夭的眼皮，也看不出什么所以然。小雌性看起来倒是没什么病，只不过精神很差，应该是营养没跟上。他照例配了些雌性平常调养用的草药，
递给了斯洛，语气带着凌厉的责备。雌性看起来又瘦又小的身体不太好，而且还没有成年，正是长身体的时候。斯洛，如果你没办法照顾好它的话，不如交给部落分配。雌性身体差，按照兽人的常规思路就是雄性没有照顾好雌性，这是雄性兽人的无能与耻辱。斯洛闻言猛地抬起头，眼眸中显而易见的排斥与冷冽。我会努力照顾好夭夭的，不需要别人。他脸色微变，有愤怒有不甘，不过更多的是愧疚。斯洛转头却展露出一个非常阳光的笑容。夭夭，我们走吧，我马上回去给你煎药，给你做很多好吃的。不知为何，林夭夭忽然很想揉一揉他的脑袋。其实他想说，斯洛，不是你的问题，但就算他说了，估计也没什么用。这个世界的规则与认知已经烙印在兽人骨血之中，这都是他无法改变的。回到家后，斯洛尽心尽力地把汤药煎好，便出去捕猎了。看他那气势汹汹的势头，不捕上几百斤的猎物是不会回来的。木屋中，林夭夭握了握拳头，却没有一点力气。其实关于身体的异常，他比任何人都清楚，可是记忆的断片又无法让他找寻这感觉从何而来。于是林夭夭只好去询问系统，可系统对此也毫无办法。他建议夭夭去寻求林渊的帮助，毕竟他可是精通古世与精神力的司巫大人。夭夭眼眸微眯，撑着下巴若有所思，看来是时候解决这个奇怪的东西了。次日清晨，夭夭便打算前往司巫大人那里，因为昨天晚上又是一个噩梦之夜，那股精神力带给他的影响已经越来越深了。在睡梦之中，林夭夭似乎真切感觉到皮肉之间的撕扯与疼痛，噩梦吸吮着他的意识，差一点他就醒不过来了。可走着走着，他脚步却猛地一停，面前的视野不是司巫大人的房子，而是一条宽阔的河流。奇怪，这里是哪里？林夭夭心神微晃，他是怎么迷迷糊糊走到这儿的？眼前的河流清澈，却四处透露着诡异。隐约间，美丽惑人的声线似乎又在脑中响起，慢慢蛊惑着他脆弱的意识。突然，林夭夭只感觉意识一沉，他的视野骤黑，随后只听见扑通一声：“夭夭，你终于又来陪丹安了吗？”